消毒伤口是用什么？生理食盐水。Yes. 这一题我印象很深刻，是因为这一题呢，我们的卫生福利部呢，当时还曾经开过一场记者会，当时是一场在讲那个新开发的一种那种伤口敷垫的那个记者会，那来的医生他们就有特别提到一件事，我想请问大家为什么觉得生理食盐水不能消毒这件事？比如说你们最容易去除手上细菌的方法是什么？一般是洗手嘛，对，是没有可以洗手的时候才用干洗手那种酒精，对不对？所以我光是用流水不停的搓洗就可以把一些细菌从我的手上拿走，对不对？那第二是你的伤口，一般来讲像你约会骑车的伤口，它通常不会太深或者一个非常复杂的伤口，所以这个时候你拿生理食盐水用力的一直冲洗冲洗，除了把泥沙冲掉之外，里面如果它真的夹杂什么，不是一并把它冲洗掉吗？只是方法不一样，一个是物理性一直冲洗掉，那其他这个东西是化学性，比如说像我可能是利用一些什么蛋白质变性让一些细菌死掉，我干嘛用这些方法，可事实上这些事情应该是留到如果你必须送医院，医院认为有进一步处理的需要的时候他帮你做。而且你知道吗，假设它是一个很浅的伤口，我把生理食盐水冲干净，把那上面脏东西都冲掉之后，假设你换的不是用生理食盐水，而是用什么双氧水啊或什么，它反而那个刺激之外啊，他们认为说这个反而也会使得你本来应该要增生的一些肉芽组织，因为这样的刺激反而让它不容易生成，所以你的伤口愈合会变慢。所以他们现在说那个用双氧水之后都会留疤，对，所以他们反而不赞同说你一开始用这，你应该就是生理食盐水。那医生可能会帮你用什么？用什么？有些医生会帮你用优点，但优点会有一个问题是，你会发现有些人会有那个色素的问题沉淀，有些女生会担心那个色会留下伤口的色素沉淀，所以一开始还是生理食盐水就好了。那酒精呢？酒精当然它也可以杀菌，因为酒精你就知道它利用让那个细菌的外套膜的蛋白质变性的方法可以杀死细菌。可是你看在医院里面，它通常怎么？它的通常不是针对开放性伤口，它是针对是完整的皮肤在做杀菌使用。所以你有看过医生在切开的时候给你倒酒精下去呲呲呲的吗？没有，痛苦啊！对，所以生理食盐水你自己用就可以了。约会加分篇，好，来来来来来，这个题目是：初次约会到餐厅用餐，你认为餐厅哪里最脏、细菌量最多？给女生使用前最好也先消毒一下呢，或者是你去做，不要让她做，对不对？好，来看哪里最脏。一，柠檬切片。好用。第二是玻璃杯吗？耶。第三，菜单。第四，座椅。哎呦，哪一个嘞？哎呦，全部都三啊！哎呀，哎呦。因为座椅的话，我们自己还隔一层这个裤子或什么的，那就算女生穿裙子或什么，她们也会这样子啊，嗯，对不对？嗯，不会有人就不穿嘛，对不对？不会直接坐在上面。然后玻璃杯有经过的清洗，应该可以信任。柠檬切片，它在切下去那一刀之前，它的柠檬是切之前跟刀有关系，接触到那个刀面，嗯，所以有可能脏，但是。菜单是谁没有看到餐厅在洗菜单的，啊，对对不对？所以菜单一定是最脏的。哦，那如果说有一个湿纸巾，最好是擦一擦，然后再给他拿。这个我是有经验，所以我才选菜单，因为每个都蛮有经验呢。所以我们活动大，是活到老学到老，看很多东西嘛，要讲给他听一下。因为那时候就是跟一个长辈去点餐，然后因为你知道餐厅他们那种，比如说吃川菜馆好了，他们那种可能因为已经很老旧的那种纸做的那个，那老人他们喜欢这样翻一下菜单。我跟你讲，真的不夸张，他菜点完，他人就进厕所了。哎，所以是亲眼目睹的，对，不得了。好，那既然如此，我马上来宣布答案。事情是不是都是嘛？三就是四座椅。那这不是我们瞎掰的。我会想换跟你们不一样的。这个是美国那个 ABC 公司，他们那个时候做的针对三个州时的餐厅去做的调查，结果发现呢最脏的其实是座椅，他们在座椅上平均验出17种的细菌，17种。然后第二脏的是菜单，第三脏的是柠檬切片。为什么那个柠檬切片也很脏呢？你想说奇怪，它不是柠檬把它切开吗？只有顶多刀子不干净，不是？他们那时候有去装一些，偷偷去跟发现那个。厨师先生啊，他们通常柠檬切片是预切好的，对，然后泡在那个杯子里面，一个大杯子里面，对，然后他就发现，哎，厨师有时候去上完厕所出来啊，
也没有注意他们洗手，然后直接就装旁把你弄那个柠檬那弄上去，所以柠檬切片也很脏。那菜单刚刚已经讲过，因为很少在洗，对不对？可你有没有发现座椅也很少在洗？可他们是有时候都会擦吗？哎，他们通常只很少做做样子擦一擦底部而已，没有人站的时候他在擦啦，你离开他就没有人整个椅子都擦过的哦。对他们都擦桌子而已，很少在很少在擦椅子。刚才柯凡是说，哎，奇怪，问题是座椅我只会。这里接触到啊，可是你注意看，比如说女生来的时候，你是不是会帮她拉椅子？对。那比如说拉椅子，我碰到的时候，你知道我们其实不在意的是其他地方碰到，你只要手去碰到这些有问题的细菌的时候，你待会吃饭啊，抓抓鼻子啊，揉揉眼睛，它就进去了。所以你不要想说椅子，因为只有我坐着，我其他地方都没有碰到，所以没问题。问题你很难讲，因为碰到。裙子哦，对啊，坐上把裙子弄开。然后要那都要吃药吗？因为他天气热，他想要冰冰的。潮派的人啊，长袍吧，穿潮袍这样吧。但是这个动作其实没有像你去抓椅子边边或者不洗手这么危险，因为你没有想过他那里其实比较少在清洁，所以最脏是座椅。所以到了这个题目呢，大家就是哎，大家都一样，还是都两分，对，好不好？加油了，往下走，第五题。好，第五题，题目是和女友共度浪漫的晚餐。有肠燥症的你吃什么可以避免拉肚子？那么多啊！对呀，哎，现在肠燥症很多人啊，压力太大。你总不能浪漫的晚餐吃一次就拉肚子嘛？对啊，这样扫兴了。对，所以要吃什么可以避免呢？一奶油南瓜汤，哦，有蛮好喝的。蘑菇汤也不赖。第三洋葱汤也很香。第四是番茄海鲜汤也赞。2233，我今天都在配对，我们今天两个很有默契啊，都在配对啊。我在关，我本来真的要举三的，我突然对，因为我在最后瞬间思考改变，对，改变了。什么是什么改变你了？为什么选蘑菇？洋葱普遍认为是健康的东西，好像吃洋葱治百病的感觉。可是因为后来柯凡一直在那边碎碎念，洋葱好刺激哦。但洋葱汤对啦，可是洋葱你不觉得好像纤维值蛮高的，好像你已经在拉肚子、在肠燥了，然后你又吃下那些东西，蘑菇很不消化啊。哦，那蘑菇没有纤维吗？奶油是一定死的啊，奶油是不行的啊，海鲜就应该拉肚子的，真的不能吃海鲜。因为我刚才也是蘑菇跟洋葱在选择，但我后来想到说蘑菇，它是菌类，然后我后来前几天我看到那个，因为我在研究那个牛樟芝，我上网在看到，然后牛樟芝也是菌类嘛，它好像也可以就是治拉肚子的功效，然后我就想说它们应该是属于同一种的，然后只是可能牛樟芝的效果会比较好这样，所以我在选择是蘑菇汤这样，以此类推。对，我是以此类推的。一般印象当中，只要是蘑菇汤，它几乎都有带奶油，就是油会比较多。所以一般我吃蘑菇汤，吃完我也是马上就要跑厕所。唯独只有洋葱汤，它煮得很烂的时候，然后你去喝那个汤，我比较不会有上厕所的那个症状。这样子，这个答案其实是四哦。番茄海鲜汤，因为肠燥症的人，大家可能会觉得说，大部分都是拉肚子，对不对？对。但是80%是拉肚子，但是有20%它是属于比较是便秘这一块。对，我刚才想这个问题，因为肠燥症，我很多朋友也是有肠燥症，他是便秘的问题，所以他一直要吃那个什么乳啊，乳酸菌，就是对，乳酸菌之类的乳酸菌。对，那我们第一个选项就不用考虑，因为只要是有带有奶油的东西，一定会让它拉得更严重。对。好，那刚刚讲到，其实80%是有那个拉肚子的倾向。那你拉肚子，其实肚子已经不舒服，其实不太适合用高纤的东西再进来。所以可能在蘑菇汤的时候，可能就对，而且大部分的蘑菇汤确实也都有带有奶油部分。那第三个洋葱汤，它是我觉得如果要我选，我觉得3、4大概都可以啦。但是因为3的话，大概有洋葱汤大部分都会加奶油下去，所以奶油其实也是会造成拉肚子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问题。那加上洋葱其实本身虽然它煮成汤，但是它是大量的情况之下，因为你看洋葱汤都很多洋葱，对不对？对，它除了纤维高之外，它容易确实还是容易有胀气的问题跑出来，所以我觉得最后比较安全的还是比较是番茄的部分，因为番茄这个东西它是属于不是高纤的东西，不是高纤的蔬菜，那它偏的纤维是比较温和一点的，所以不会让你肠道滚动的太快。那大家一直诟病的那个海鲜呢，大家会觉得我肠道症不能吃海鲜，海鲜是因为它不干净、不新鲜才会导致拉肚子。那肠燥症是本身肠子的问题，跟所谓的不新鲜是比较分开的。对，比较分开的。了解。番茄海鲜汤，你又都没对。还是在原点的，还是谁说今天的题目都很简单？很难，好不好？这应该厉害，也才对两个。可是我们再看哈，
好难哦，看起来那么简单，要细细的来推理，完蛋了，完蛋，仔细想，打起精神来好不好？你们，而且这是我们这个单元推出来第一次，大家同分到现在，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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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分而已，没有，我跟玉林哥是一样，就是为止一样的成绩，哦对，要差一分的，差一分，有可能差一分，好，跟 Kid， 那加油喽，好不好？最后第六题还有第七题，来第六先来，分个胜负了。如果女朋友或老婆正在减重，哪一个凉拌菜是最油的？如果给她吃，哇，惨了，惨了，她会说你在害我。对呀，在减重哎，来看看有四个选项：第一，海带花生；第二，炒小鱼干；第三，凉拌小黄瓜；第四，卤面肠。